个我们的地址是在桃园市芦竹区坑子里，所以我们叫取名叫桃芦坑农场，这样好不好记？好记。对，那我们的特色是引进那个上游没有污染、最纯净的山泉水进来，然后孕育一些所谓的我们的设施，要不要问看看？要。好，来，这一池是我们孕育很多它原生的溪鱼有溪哥啦，很多的原生的溪里面的鱼种。动物区里面有羊苗，里面有日本鸡，有鸭鹅还有兔子，还有小山羊。这是刚满月而已，还在吃奶奶。来，接你们喂来。要拿高高它才喂得到。这个是供小朋友玩风浪里面的小溪。这是什么？没有啦，有力啊。有，你看。我可以。你看。来。这个呢？对。有虾子啊。有啊。加了吗？有一些小贝壳，你看，有没有？我在钓鱼哦，这边鱼很好钓，有兴趣叫爸爸妈妈带你们来这边钓鱼哦。桃芦坑农场，大姐不够赞！不要动，抓紧！哈哈哈哈哈！难得。